台语文千万字，逐工要甲大家做伙来捌一日。人咧讲摇摆无落魄的久，这个意思就是叫人唔通等风神。今仔日要甲大家小解这一日，咱做伙来看到这个读做等倒燕等第二条。这个等就是爱表现、爱请赢的意思，爱样，咱讲是等风神。另外摆出来给人看，表现出来给人知影，咱讲是等时等现。南部一寡所在夜市啊，都有一个特殊的名，叫做上等。另外，嘛有人说等，像讲古早册内底有等鸟这个角色。另外，这个音也有一个音读做天，像咱讲天开，也就是开开，也有天开、天开的意思。咱带大家做伙来小解这两个词。头一个读做等风神，这个意思是讲一个人较唱秋，爱等微风。另外，台语嘛有一个古早词叫做品评。另外，第二个词读做等位，本地意思是讲虎或者是鸟上去的时，等出来恐怖的款式。落尾嘛形容一个人讲是要发威的形。咱用一句话来举例，甲这两个词夹做伙。比如讲，咱咧讲大人等位，囡仔闪开，这个意思是讲大人咧做事的时，囡仔爱闪较远咧，较袂发生危险。莫伫咧边仔对大人等风神，才袂去升到拳头屁。今仔日小解这一日读做等，另外一个音读做天，提供给观众朋友来参考。